接下来登场的是在短节目当中暂列第二的金书贤，我们三小花之二，本赛季的自由滑选举阿里郎。我只能这个比赛过于惊心动魄了，我们的心仿佛跟着他们的每个动作在跟着他们，在仿佛自己也在场上滑一样。我觉得今天必须要给金书贤点一个赞，在前段出现失误的情况下，对于后半段的压力是非常大的。他在飞利浦跳出现失误没有接上连之后，后半段第一个跳跃勾手跳铁板的勾手也出现了失误，所以他最后两个跳跃需要接连跳，而且是在他最从来没有在飞利浦上接过连续跳的这个跳跃上面要把这个连跳补上，最后成了挽回了非常大的分数。
开场的 Luts 三周，街头 Loop 两周，菲利普三周。今天的菲利普跳会传染，诗琪刚刚也在菲利普跳上出现了失误。半段的 Luts 跳，这个跳压刃压得太狠了，没有接上三连跳，结果在菲利普跳上，而且还是在前半段失误了的一个跳跃，心理压力双重大，但金书贤很勇敢地接上了这个连续跳。在步伐当中的表现力也有了很大的进步，最后一个跳跃偷录三周也前半段失去的连跳给补上来了，所以运动员在赛场上永远要保持冷静，从哪里跌倒就要在哪里爬起来。我们来看他的技术分 61.63， 节目内容分 54.6， 最滑116.2，总分180.80，第二位。